娱乐睇呢啲。喺麦记斋买猪柳蛋汉堡系几多钱？20蚊 ？No。十六 ？No。十蚊 ？No。对唔住啊，因为我好少食麦当劳啊。A 11蚊啊 ，B 15蚊 ，C 20蚊，莫非11蚊？哇，咩好抵啊！直情人哋要蚀本啊！第一届艺员训练班系1971年 ，no， 70 ，no， 第一届喎，我系第一届喎，72年 ，72， 无线电视最高收视剧集噶《欢乐今宵》啦，《狂潮》，no， 最高收视率一定是《宫心计》啦，唔系添啊 ，A《陀枪师姐二》。B 宫心计 ，C 昂夫成龙，陀枪师姐二啊 ？No， 咁啊最后个答案咯，昂夫成龙，昂夫成龙，拍车咪标一个钟，拍一个钟系咪8蚊啊？有啲10蚊啊？政府而家拍车计划紧，明年要加价，唔知道真系唔知道，加到16蚊。至20蚊，哇，加得太多了，唉，8蚊、16蚊就一个 double 啦，出粮又唔会出一个 double 喎。赵雅芝咯，薛家燕咯，哎呀，呢个系啊咪咪姐咯，汪明荃、罗兰姐，你都傻嘅，佢系我40几年嘅同事嚟噶，你冇事系咪啊？阿姐个面杯啊！呢、這個是不變的，佢係對眼割咗雙眼皮啫嘛。咪咪姐，你都識啊？呢個成日都我同佢好 friend 㗎，佢專介紹我買假髮㗎，幾靚女啊！咪咪姐，薛家燕似，望唔到佢乜粒麥靚㗎，你睇佢鼻生得幾靚。你唔好考我公司，同時我話你聽，而家往後日子嗰啲我全部唔識名嘅。